我打算给你500万，让你离开我儿子。该我出场了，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叫做天赋。下面什么桥段？善良的夏小姐为了救好朋友乔然，为了给他凑齐手术费，接受了豪门太太王子义妈妈提出的给你500万离开我儿子。伯母，你就说吧，你今天到底招来是干什么的？哦，你来了，我打算给你500万，让你离开我儿子。500万？我和义的感情不是金钱可以衡量的。你有500万？我不信。你竟然怀疑人物身份的设定？那500万？什么？真的是500万？啊！乔然，你有救了。我很缺钱，这500万我先拿了。但是这个事办不办，就再说。我先走了。别光拿钱，不办事，你得离开我儿子。不，我不要，我拒绝，我绝对不要。小草，我这次终于考了第一名，哎，你还是倒数第一名，我就可以跟你补习了。那王子义呢？他要出国呀，他现在应该在机场了吧？小草，这次我考了第一名，你还是倒数第一名，我就可以辅导你了。我要去找王子义。他现在应该在机场。哎，不行了，他肯定认为我是一个爱慕虚荣的女人。我还拿他妈妈的500万，我应该出去找他了。小草，你要快一点，你要去追他。可是，别可是了，我都告诉他了。你都告诉他了？啊，你不要告诉他了，他会怎么想我？我不告诉他，你才会想他会怎么想你嘞。哎，拜托，你是为了救我才收下他妈妈的那500万吗？哎呀，你不要再说了啦，我们俩是最好的朋友。对啊，就是因为我们是最好的朋友，我才不能眼睁睁地看你失去爱情了。加油，夏小草。夏小草。感人了吧？但这就结束了？那你还要怎么样？夏夏，你不要担心，王子和灰姑娘最后是会在一起的，电视剧里都是这么写的。